我看你条件还不错，人挺漂亮的嘛。你也不错嘛，车挺漂亮的。你喜欢就好。那我就直接说了，做我的男朋友，不要求你有多帅，但条件一定要好。不然我以后的生活怎么办呀？够直接，那我也直接一点。这车子嘛，只是我其中的一台。至于房子嘛，这旁边这一栋都是我的。可以可以，你完全符合我的标准。是吗？美女，那请问你有什么呢？我啊，月光族，租房族，但是我有颜值啊，对吧？我需要的是一个优质的男孩，以后可以让我衣食无忧。我一个女孩需要什么？这真是可笑，你自个就这么个条件，凭什么要求另一半有那些条件呢？凭什么？你知道现在老婆有多难找吗？有多少光棍做梦都想找老婆，我能看上你就不错了，居然对我还有要求，什么人呢？是的，老婆现在是挺难找的，但是不代表我们男人什么都可以将就，婚姻不是儿戏，不适合的人千万别去强求，否则受伤的一定是自己。说实话，像你这样的女人，我宁愿一辈子都单着。你有病吧？既然没看上，干嘛叫我回来？没别的意思，我就是想让你明白，别仗着自己有几分姿色，觉得谁都配不上你。过日子不是搭伙，更不是将就，用物质换来的爱情，它肯定是不长久。我可以过得简简单单，但是我绝对不能随随便便。就像你瞧不起的人，人家也未必看得上你。你，任暴雨冲逝，风中唏嘘，当初的你。